哎，对，让我起水。嗯，美妙。嗯。忘了喊口号了啊！来，口号1、2，哎，没有，来1、2、3，干饭了，干饭了，干饭人，干饭魂，干饭斗志，人上人，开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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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爸爸，我还没弄菜。嚼吧，泡菜，我不喜欢吃泡菜。吃肉。蘑菇、甘蔗，还挺丰富的啊。咖喱，芬达，开始吧。辣椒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西娃子，又来干饭了啊，还是在打包菜籽油。然后刚才看视频的时候，突然间刷到2021年的自己拍的视频了，说实话看了一下，那个心呐、无法平静，真的感慨万分。看到小娃子那么小，现在都长这么大了，虽然说现在长这么大了挺高兴的呀，但是看到小娃子以前那么小，看到以前的那个生活，哎呦，心里真是感慨。说实话，搞得我都眼泪都要出来了，真的是。这一路说实话走来真太不容易了。因为一看到以前的事情嘛，就想到以前那个很多事情，你知道吧？一想到就心里都不好受。看看这个2斤半的大扁鱼啊，我们这里叫武昌鱼，有的人叫扁鱼，看到没有？它是扁的，这野生的啊，从大河里搞起来的，金黄金黄的，看到没有？都老了感觉。红烧吧，哎，红烧。这个鱼的特点就是头小，肚子大，这个肚子特别长。喜欢吃鱼肚子肉的，这个鱼非常蛮好的一个鱼。乖乖，只有这么大的盘才装得下呀。今天2个荤菜啊，这个是烟熏腊肉啊，我们先给它用温水先给它洗一下，洗干净，然后用水煮啊。看看这个肉啊，煮一煮啊，煮个20分钟就行了。第一次吃这么大的扁鱼啊，我们这一般都很少见这么大的扁鱼。看这个尾巴都长红了，看到没有？都红了。去菜园子里面啊，叫我爸爸搞点青菜。爸爸在印水，我天，这水飙好远呐！给大家看一下我菜园子的菜，已经开始慢慢变绿了啊！看，各种各样的，这是茼蒿啊，茼蒿。大哥来我园摘菜吃，有臭烧。我这想搞点茄子，搞点丝瓜了的。丝瓜被我其他亲戚给摘走了，没了，只有茄子了。就是大的还不老啊？不老，你们看那么大，其实不老，还是能养活。它就不好看的。对，这茄子除了不好看，全都是优点。全是优点。你看是不是？除了不好看，是不是？全都是优点。
这刮牛的呗。这一箱是萝卜呀，这萝卜，哎呀，这萝卜长这么大了，可以了，这萝卜，这可以吃了，关键这萝卜啊。你像我现在掰的这个白菜呀，它这个叶片上都长得有毛毛，尤其如果你手皮是嫩一点，它就扎手。你看我们老皮是没事，知道吧？它品种不一样，知道吧？品种不一样。其实我们这种的菜园的菜都基本上都吃不完的，有一半都要给鸡吃的，有猪的给猪吃，有鸡的给鸡吃。好香啊！盛起来啊，盛起来，给它切一下。哎呀，我就喜欢这个肥的啊！你看这个肥的很好吃的，这个肥的吃起来可香了，可香了。你看这熏好了，带点黄亮的。OK， 我们肥的切一点，我们瘦的来一点啊，要有肥有瘦，那才叫完美嘛，对吧？这个是我买的蒜苗啊，这个蒜苗感觉好硬啊，这个蒜苗，我用它来炒腊肉吃啊。就是说炒腊肉啊，这个蒜苗、青椒那是绝配的啊！咱们热锅凉油，多来点油啊，这个鱼有点大，放鱼，失误了，粘锅了，好好的给它煎一煎啊，给它翻个面再煎啊 ，1 2 3，看失误了啊，这个皮都破了，看到没有？来点生姜、大蒜、辣椒、香辣酱，咱们给它炒一炒啊。炒香之后，放入8两年忘情水、小生抽、老抽、胡椒粉，咱们给它放一个青椒啊。盖上8年锅盖。我这汤圆又要吃的，饿了呀。整一点猫粮啊，吃吧。完了。2只狗来了，这个你们不能吃啊！这猫粮很贵的，你们是田园犬，你们就只能吃剩菜剩饭，懂不懂？算了吧，哎呀，还给来一把，给他们尝一尝，给你们尝一尝。开锅，说实话，在外面我都闻到香味了，好香啊！这个鱼，咱们切点葱啊，这个葱撒在上面，给它搞一会儿就可以出锅了。来，走你。我的个乖呀！还好我这个盘大，我的乖！生姜、大蒜、辣椒，把这个烟熏肉炒一下啊，燃起来吧！哎，咋不燃起来呢？放入蒜苗啊，因为这个腊肉它本身是煮熟了，知道吧？这是回锅的，把这个蒜苗给炒香啊，炒断生。它这个蒜苗啊是大棚里面的，没有我们自己家园子里香，我感觉。这个腊肉啊，我就喜欢放点醋啊，放点白醋，格外香，我觉得啊，来点鸡精，少放调料，哎，这可以说也是西娃子的拿手菜之一呀啊！漂亮，太对了哥！哎呀，这是拌点大米饭吃，这谁吃谁迷糊啊！出发去接小西娃子啊，正好接回来吃饭，几分钟就接回来了。出来啦！一放学就去小店买东西了，真是早上在我这拿2块钱。买的什么呀？这样是臭干子。我呦妈呀，臭干子！爸小时候就吃这个的，知道吧？哎呀，回去吃好吃的好不好？好。等不及了，临时引饭了是吧？你看那狗，还要吃你东西。不行。你还不给他吃？爸爸，那你给我1块钱，我就愿意给。你爱给不给关我屁事啊！开饭啊！这个啤酒啊，这我妹夫买来的，这个搞一瓶啊！哎呀，来老爸，这一瓶我们两个刚刚好啊，往一升，这一升呢，我就有多嘞。
有点多呀。这啤酒得看颜色。雪花的，哎，小小的口号来。啊1、2、3，干饭了，干饭了，干饭人，干饭魂，干饭都是人上人，开吃。你看那样子真是的。哎呀，你好久没给我放零食了。来吃这个，这肚子啊，肚子，来，把刀吧，先尝一口看。先尝看看。为什么呢？因为你太久没给我发工资了。口感蛮好的。还比那比好一点。口感蛮好。哦，你看这个鱼，吃鱼，小熊啊，吃鱼肚子，这鱼肚子超好吃的。吃这个扁鱼啊，鱼肚子是精华，知道吧？这不是无肠鱼吧？对呀、这是无肠鱼啊，哦也是你2斤8。哇，这必须沾上一点。为什么它不是长不到这么大一边？实际上那是淋着装黄的，真是。你要大火打起来的，这话能不能笑？你说的就是尝那个肉。这一块，我他妈不吃鱼的，来，就有好吃是吧？我爸说好吃，这是。我他妈不吃鱼的。对，对，滑起来了撑。肚子的吧？美妙。我来这个包装的，哇，这个不这玩意才要和完，不和完它都漏气这。部分给你。给我吃啊？你拿皮不是的？这蒜苗还可以，但是它还是没有孜然吃那么好吃。大碰明不明？再过个2个星期。 2星不差不多。哎，对，你看我小西瓜吃谁？你会吃了啊？这多少钱一斤的？啊，多少钱一斤15块。 ？15块一斤呢？哦，你这鱼是先煎了吧？平时像这么小的都是7块钱一斤吧，8块。对，小的就是我7、8块钱一斤。我这15，这个鱼它够卖几十块啊？那肯定的，这难碰到，知道吧？难碰到这个鱼。这个鱼够10好钱。话说回来，这鱼你就给它30块钱，你有钱你买到，这也碰运气，是不是？1、2、3嘞！哇，可以。哇，你这抢啊！抢鱼吃啊！你看你和我买的那个花鲢，你看我给烧了，你尝都不尝。爸爸，下次看见这种鱼肯定还得摆。好，下次还得买。有小的，没这么大的。小西娃子，这个鱼皮它是极品，你吃。好吃过，我觉得还是鱼肉好吃。来，上来，这全部都留嘎搁得起。我们专吃了有吃的。哎，你吃的衣服上到处都是。慢点呀。来了吧。这鱼好吃啊！这鱼吃还尾巴高头，它的鱼大也吃大也没什么问题的。